武汉肺炎的疫情延烧，导致人心惶惶。在苗栗县有一名郑姓男子，却在喝酒之后拨打119电话，谎报自己刚刚从湖北回来哦，而且还出现了像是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要求要派救护车将他送医。那么消防队员呢，真的是不敢大意哦，全身护目镜、防护衣、手套、鞋套都装备完成，花了10分钟的时间穿完哦。那么前往救援，没有想到郑姓男子只是喝醉酒谎报，家属说他根本就没有出国。简直就是浪费社会资源，消防队员真的是很无奈，只能开出1600元的收费通知单，告诫他别再来乱了。什么时候从大陆回来的？前天而已。好，知道了啊。53岁的郑姓男子打119电话，声称自己2天前刚从大陆回来，而且有发烧、咳嗽等症状，请救护车送他到医院。消防队员不敢掉以轻心，花了近10分钟，穿戴防护衣、护目镜、手套、鞋套，全副武装，如临大敌的赶到男子的住家，结果发现竟然是谎报。他不舒服，一直咳嗽，但是经过确认以后，他是酒醉、精神恍惚。来打119，简直就是狼来了的故事翻版。消防队员说，郑姓男子当时满身酒味，喝懵了，说话颠三倒四。他的太太也证实说，丈夫根本没有出国，只是心情不好，天天在家喝酒满醉。白忙一场的消防队员满肚子火，但是也很无奈，只能够以谎报119规定，开立他1600元罚单。发现这样子是觉得很无奈啦，就只能这样子了。虽然郑姓男子说自己刚回国有症状都是骗人的，但并没有对外部环境造成危害，无法可办。消防队员只能够对他道德劝说，呼吁疫情紧绷时期别再装孝为浪费医疗资源了。记者张新杰苗栗报道。